整甲同某灰绿色做底色。找灯，重复涂抹灰绿色底色，增强颜色的饱和度。找灯，用中号圆头彩绘笔取银色镭射胶，在甲面涂抹不规则色条。找灯，取少量透绿色晕染甲面颜色。取少量草绿色晕染不规则色块，用线条笔将颜色边缘进行调整，使颜色衔接自然。找灯，取少量透蓝色涂抹不规则色条晕染，用中号圆头彩绘笔将颜色边缘进行晕染。取少量草绿色进行色块晕染涂抹。用中号圆头彩绘笔将颜色边缘进行晕染。找灯，取少量灰色在颜色表面涂抹不规则色块。找灯，整甲均匀涂抹封层。找灯，用线条笔取黑色绘制不规则几何图形。用线条笔将边缘扫开做晕染。找灯，取少量透黑色涂抹不规则几何图形。找灯，用线条笔取透蓝色勾绘色块边缘轮廓线条。用线条笔取少量黑色勾绘黑色色块边缘线条。找灯，用小毛笔取饰品胶放在需要镶嵌的位置。用小毛笔取饰品进行镶嵌。找灯，整甲均匀涂抹封层，包裹饰品表面。找灯，用清洁液清洁甲面浮胶。